好，今天开始我们的第二篇章定魂篇，这一部分讲账号基建，打造一个让客户主动上门的专业门店。这一篇章终于开始讲我们的正题了啊！第一篇章主要是讲聚光平台的一个概述，以及小红书整体的一个宏观趋势。那这一篇的话，开始我们去进行真正的实操。首先，我们要把账号的基建去做好。下面开始我们第一节，快速拆解10个同行，找到能快速复制的成功路径。在这一点的话，我想先强调一下，就是说我们在小红书上面，不管是做号啊，还是起内容啊，刚开始不要去做这种原创，因为如果我们想快速起号的话，没有那么多的试错时间，所以不要去想自己新创什么东西。新手小白的话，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找对标。首先，我先跟大家说一下平台的底层逻辑啊。小红书有一个算法叫 CES， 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叫内容参与度评分。一个笔记能不能爆，取决于它的得分是怎么样的。这个得分大致可以通过我们的点赞、收藏、评论、转发、关注去量化。在其中我们可以看到，点赞是得1分的，收藏是得1分的，评论是得4分的，转发4分，关注8分。其实在小红书这个平台，大家是很希望我们去做互动的交流，所以说它对于评论、转发给到的数值会比较高。因为比如说你评论一个笔记，或者说转发一个笔记，就代表你有一个深度的阅读，而不是说点个赞收藏就走了。然后关注的话是有8分，因为关注这个动作非常的重。关注的话，它不仅代表认可你的笔记，而且认可你这个账号和人。所以一条笔记评论越多，转发越多，关注率越高，就代表它的质量越高。但是我们又不能简单的去把我们一个笔记能不能爆归结于我们评论数、转发数、关注数这样的一个浅显的数值。这个怎么理解呢？我测过啊，同一条笔记在不同时间发，它的流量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之前作废过很多号，我之前有个号的笔记，它跑到2000的播放，然后大概有个30-40个点赞，但是这个笔记到了一个新号的话，它就没有点赞收藏了。所以说，我们这个笔记能不能爆，跟我们的账号有关，也跟我们的竞争时段有关。比如说你在周5发，可能就爆了，但是你在周1发可能就爆不了。然而这个时间它是没有一个固定的时段的。然后经常会有人推荐一个笔记适合什么时候发，比如说像那个教育适合周1到周5发，然后摄影也适合周1到周5发，比如说早上适合发育儿的，中午适合发什么商业的，晚上适合发一些休闲娱乐的。网上有很多这样的案例啊，我只能说这些时间是可以参考的，我们也尽可能的去贴合用户浏览笔记的这样的一个时间段去发笔记，这个逻辑是没有错的，但是不代表我们说遵循这个规律就一定能爆。第二个指标的话是完播率，一个视频的完播率越高，它是越容易得到推流的。但是比如说这个视频完播率很高，但它没有什么点赞、收藏、评论，是不是也侧面代表着这个笔记不被人认可和喜欢？包括君播时长啊，所以这个笔记能不能爆非常玄学，它跟你的 CES 评分，它跟你的君播时长、完播时长、完播率等等，通通都是相关的。但是有个逻辑是不会变的，这些数据越好的笔记就越有爆的可能。那么基于平台推流的不稳定性，以及算法的黑盒，我总结了新手起号的3个字：抄。第一个抄是抄袭的抄，它更多的是讲对标，我们要去学会找到我们对标账号。第二个抄是钞票，要去投流，通过付费流去测试我们笔记的质量，再通过付费流让我们笔记长期拿到客资。因为我们一条笔记可能由于发的时间不一样，或者账号权重不一样等等，导致它没有得到很多的推流。比如说它的小眼睛大概是100个，但是你通过投流的方式可以让它小眼睛变成500个甚至1000个。如果推流之后这个笔记还是没有客资，还是没有数据的话，那就代表这个笔记真的是没有效果。但是通过花钱能够让我们快速找到笔记的方向。好，第3个抄的话叫超越，因为我们只去模仿，只去花钱是没有用的，我们一定要学会怎样去创新笔记，去提升我们的封面设计，提升我们的笔记利益点等等。所以这3个抄是我总结的爆款内容的逻辑和起号的方式。第二部分，第一个抄，为什么我会推荐大家多去借鉴同行的笔记呢？因为小红书是一个算法平台，就像我们刚刚来讲的 CES 评分、完播率、君播时长，所以这个笔记能不能爆，取决于它的数据表现怎么样，而不是我们觉得这个笔记能爆就一定爆的。所以在背后它是有一串非常精准的算法数据。那怎样去验证这个笔记能不能爆呢？那怎样去快速写出爆文呢？首先我们要去找对标，比如说像这些笔记啊，因为这些笔记都是被算法验证过的爆款内容，因为用户点赞它，用户收藏它，用户觉得它有价值，所以你去复制大概率有流量，因为在平台上用户的需求是确定的。比如说我们看这个几篇笔记啊，我举的是一个考研行业啊，
这里的笔记基本上都是讲考研的规划。如果说你想准备考研的话，那规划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因为你作为一个小白的话，你不知道怎么复习，不知道有什么节奏，所以你就要找考研怎么去复习方案、规划等等。所以规划这个点非常痛，且它是长期存在的。所以我去复刻这种规划类的内容，它是一定有流量的。但这里我想表达，比如说我们模仿这个笔记啊，26考研全年详细时间规划，我们也参考它的方式去写，然后我们写完之后，它即便没有流量，也不代表我们的策略错了，因为还是那句话，有没有流量是不一定的，你需要通过长期的测试，不断的去发笔记，总有一天你会拿到流量。但是我们学会这种方法去复刻历史的爆款，我们大概率也会拿到流量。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这4篇考研内容，是不是集中都在一个选题：考研时间规划表、考研全年详细时间规划，什么这才是真正的考研。虽然说标题没有写考研规划，但是它的图片呀、正文啊都是写这个备考计划。最后的话是一个什么27考研全年规划，什么全科版，它是一种图表的形式。所以这几个笔记已经充分验证了考研规划这样的笔记内容是一定有流量的，且是用户真实存在的痛点。好，既然我们知道要去找爆款，那爆款具体该怎么找呢？这里提供2个方法。第一个方法是我们在小红书的搜索栏中去搜索我们的产品关键词，比如你是在川西做旅游行业的，你就搜川西旅行社，然后你往下滑的话，这边是不是有很多的参考笔记可以去看？我们需要重点关注与我们产品相符的笔记，比如说像这个介绍产品的，再比如说这一篇介绍旅行社的，这种直刷的方式，通过搜索而来的笔记，它是非常精准的，所以说我们可以在这个列表中找。另外一种方法的话，就是我们在右上角点击筛选近半年来点赞最多的笔记，或者评论最多的笔记都可以啊，这个我们可以都去尝试一下。我们选择评论最多或者点赞最多的目标，是为了想找到最热的笔记，然后你把这些笔记都收藏起来，作为你的灵感选题库。好，第二个是在聚光后台中，我们在聚光后台中找到创意、内容广场，找到课资收集，在这里输入关键词就可以找到我们想要对标的收资型笔记。为大家演示一下，我们在聚光后台中找到创意、内容广场，输入课资收集，因为我们主要的目的是找收资型的笔记嘛，然后输入我们的产品关键词，比如说我假设啊搜川西旅游，然后这边我们是不是能够看到啊，这边有很多的笔记，对不对？都是我们想找那种对标的强收资的笔记。同时这边的话也可以作为筛选，比如说你可以选一下这些笔记的行业呀、流量场域呀、内容类型啊、来源呀、题材等等，包括它还可以根据做曝光量去筛选，包括阅读率、阅读量、互动率以及什么阅读留字率。我经常看阅读留字率这个指标，因为这个指标能够去反映我们的笔记是否足够的精准。阅读留字率越高的笔记，就代表这个用户看完笔记之后有非常明确的意向想要去购买，所以说我们可以多参考这类的笔记。我们假设看一下这个川西冬日仙境游2日游680元，毕棚沟纯玩团，然后你看它的评论区都是在讲下个月4号有吗？滴滴2人滴滴，代表这类的用户非常有意向去购买我们的产品。这几个筛选按钮的话，大家都可以试一试。比如说我们可以找一个曝光量，就代表最热的笔记嘛。然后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类的笔记大概是什么样子的。所以我推荐大家找笔记的时候，可以从曝光量和阅读留字率2个角度去找，因为曝光量大的笔记代表着它有非常高的需求，它能帮我们拿更多的量。然后阅读留字率高的笔记代表说这类笔记非常的精准，用户需求非常明确，但是它可能没有那么多量，所以说在找对标的时候，我们可以都去参考一下。好了，那么这2种的话就是找笔记的方式。找完笔记之后的话，我们要去看一下这个笔记的作者，因为这些作者基本上都是我们的同行，所谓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嘛。我们要非常了解我们的同行是怎么起号的，所以现在这一环节就要拆解。今天这节课的话，我会留2个作业，一个是对标笔记的拆解，一个是作者的拆解。所以在这里我先教大家方法，一会儿结束之后的话，大家按照我这套方法去拆解一下我们的竞品。首先我们要去拆它的名称，这个账号的名称叫什么？比如说像这个春秋环游记旅行，我们一看它就是个旅行社嘛。第二部分是介绍，它的4行，专注川西环线，每日分享旅游线路和攻略，它是怎么写的？我们把它复制下来。第3个是置顶笔记，比如说这个旅行社它的置顶笔记是一个成都周边游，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笔记的封面非常详细的去说明它的价格，对不对？第4个我们去拆解这个账号的爆款笔记，它的标题是怎么写的，正文是怎么写的，封面是怎么设计的，
以及它的笔记结构大概是怎么样的。第5个的话是私信话术，我们可以拿一个小号去私信一下这个店铺，比如说我们可以问一下怎么定啊，或者怎么预约啊，看看他的私信话术是怎么样的，他们怎么去给我们留资去引导的。所以我们接下来今天有个很重要的工作，就是要去拆解我们的同行和爆款笔记。好，第一个作业，我们找10个同行，拆解他的基本信息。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这个账号的姓名、个人介绍、粉丝数、赞藏数、私信欢迎语和留资方式。大家找10个同行，把他的留资方式记录在这里面。第2个作业是找10个本行业的爆款笔记，采集基本信息，比如说笔记的标题是什么，正文是什么，点赞、收藏、评论量大概有多少，最后再附上一个链接。拆解同行这件事情非常重要，我们后面会讲账号怎么搭建，笔记怎么写，所以这节课的话是一个重中之重的课程。大家听完课后，马上去找一个 Excel 表，把你拆解的同行和笔记都贴到这个表里面，然后把它发到群里面，我会去查你们作业。好的，那这节课先到这里。